下雨滂沱，本是雨水繁盛之时，之前连续多日不雨，似乎也都只是为这一遭大雨积蓄云罢了。而雨水如此淋漓，却基本上算是为之前交战双方强行落下了一道代表天意的休战公文。首先，诚如小林学士之前提醒的那般，无论战事多么激烈，这都只是一场持续了半日的野外击溃战而已，并没有任何一部包围战力。而金军主力那边处力充足，更兼北路有完颜火女、完颜萨离和一万余生力军做后援，所以北走金军真要想撤，宋军也根本无可奈何。除此之外，此役从瑶山脚下到东坡原上，宋金两军伤亡无数，而其中虽然具体数字尚未点验清楚，可宋军伤亡惨重，且是金军伤亡两到三倍，这个结论却是很轻易能够得出的。这一点仅从宋军知名将领的情况便可一窥二三。除去被林振正了军法的堂堂一路经略使赵哲，光是能直达御前的高级将领便有乔泽、李永琪、焦文通、李彦奇、慕容伟五人直接阵亡，而这个数据几乎占据了同级别参战将领的四分之一。如此算来，此战战况之惨烈，穷究赵宋立国战士也未必能找出一二来。但是正因为如此，在金军主力北走，宋军无能为力的情况下，面对着上有一线围剿可能性的金军偏师完颜兀竹部，宋军上下却是不惜代价，是要将这支部队全吞，以扩大战果，得偿所失。战役后的第二日下午，雨水之中，宋军张宪部最终在五龙山东侧、北落水西侧的水泽地中遭遇到了这支金军最后一个大规模战团。彼时他们正汇集起来，尝试从此穿越宋军防线，北走金军控制区。而张宪闻讯抵达此处后，毫不犹豫，当即下令全军弃马冒雨与金军在水泽中布战。此部金军明显有高级将领坐镇，也情知北走是唯一生路，再加上雨中作战，所以战斗一开始居然格外激烈。但很快随着宋军援军不断，许世安从五龙山中援来，程敏、刘燕还有李永琪之子李世甫带领宋军几乎所有骑兵力量不惜减援，也要从北面团团兜住。这支金军最后一次有效抵抗还是被轻易扑灭。来援诸军之中，除刘燕部网开一面愿意受降外，其余诸部无一部放肆屠戮。一战下来，金军少部投降，大部被杀，只有极少数人拼命越过了尚未涨起来的北落水，继续东走，试图逃窜。宋军肆意屠戮之中，官职不高却明显具有更高政治地位的刘燕，在从俘虏中得知完颜兀术与韩长很可能还是遁逃向东后，却是指挥杀性最大的李世甫部率其部党向轻骑继续渡河追击，务必配合早在这之前便已经锁住了北落水梁山通道的董明，将后二者捉拿到御前。且不提刘燕文人心态从来不与其他军头相合，也不提李世甫因父亲战死如何杀红了眼，只说金国四太子完颜兀竹与金军万户韩长在心腹护卫下勉强越过北落水，在雨中一路仓皇，却还是处处不见生路，居然只能继续东走不停，以避宋军搜捕。又隔了一日，这日下午，他们于雨中闻得前方波涛滚滚，继而于雨幕之中见到黄浊一片，方才醒悟，原来他们一路东走，居然在两日夜间逃出了一百余里，来到了黄河之畔。而此时兀竹环视左右，发现身侧居然只剩十余骑，且个个带伤，而想起就在数日前他在上游引两万之众西渡龙门的豪气，然后沿途进军的辛苦，那日大战的震撼，以及随后被人搜山捡择穷追不舍的惨烈，还有眼下的绝路，却是不禁悲从中来，对着滔滔黄河泪如雨下。兀竹一哭，周围仅剩的十几个女真残兵也跟着哭，而且是越哭越伤心，越哭越无力，哭到声嘶力竭，哭到浑身无力，哭到只待等死而已。但也就是这么一哭，却把一个被绑在马上的人给哭醒过来。韩长浑身狼藉，半张脸都已经肿得不行，之前更是因为发烧昏迷被捆缚在马背上才到此处，此时闻的哭声悠悠醒来，却是勉力直起腰来，在马上出言询问，你们哭个甚呢？有士卒抹着眼泪主动解释，好叫韩将军知道俺们过了北落水还是没逃出去，到处都是宋军，到处都在找俺们，好几次往北跑都只是送命罢了，只能往东跑，结果跑到黄河边上了，彻底绝了路了。韩长点了点头，却又迷迷糊糊去看哭得最伤心的兀竹，士卒走到绝路，哭就哭吧，可四太子为何也抱头痛哭？饶是完颜兀竹心下正在凄凄惨惨戚戚，也被问得猛住，却是一抹眼泪茫然相对，俺又如何不能哭？难道俺和他们不一样，不是在绝路上？韩长在马上试图摇头，却连这个动作都艰难，绝路是绝路，但临着绝路人跟人却不该的一样，他们是寻常士卒，再怎么绝路都只是自个性命罢了，想怎么样便怎么样，可你堂堂大金国四太子，难道自己的性命便只是自己的吗？这话不说还好，听到这个言语，完颜兀竹却是再度崩溃流泪，韩将军，是我无能葬送了上万儿郎，此番莫说到了绝路，便是有桥有舟，又如何有脸过河去见我兄长？韩长闻的此言，居然嗤笑一声，却又牵动伤处，疼痛难忍，只能俯身朝着马背趴下，咬着马鬃忍住片刻，
然后才伏在马背上缓缓重新开口。四太子说的极是，但死的人已经死了，多想又有什么益处？只想死的人，活的人你便不想吗？此番战后，宋金形势如何？东路军西路军如何？国主与都元帅如何？大金国立鼎不过20年，难道就要因为这一战亡了不成？你身为四太子，身份超然，总是能为国家做事的吧？真就要在这里枯以待毙，不管不顾大局了吗？雾主勉力收声，回头去看韩长，却只能见到对方伏在马背上，一只血肉模糊外加脏兮兮的眼窝在湿漉漉的鬃毛上露出，也是悚然一时，却又震动莫名，却还是情难自制。韩将军，你说的极有道理，我心中对将来也有万般念想，但是到如今便是想走又哪里能走，而且你伤重到这份上，俺又如何能弃你？韩长用手撑着，继续在马背上轻声叹道，莫说此等话，天无绝人之路，如此情形，你脱了甲胄跳进黄河，10城里9城没命，不还有一城能过去吗？将衣服留在这里，伪作入河，然后趁着雨水往北面山里连夜钻去，不也是一条路？至于我的性命，你便是不弃我，我又如何能活？完颜兀竹一时失语，而韩长却继续有气无力，催促不停，速速走吧，大丈夫生于世间，便是死也该如娄氏将军那般历尽而死，像这样在河边哭着等死，简直可笑，有力气哭，没力气跑吗？话已至此，韩长疲惫至极，只是喘着粗气而已。